来，3、2、1，呀！你确定这个鱼塘在这个里面？有。草都长这么高，能有鱼吗？哦呸！哎呀，我再问一遍，你确定不？确定，啊，你可信？这个鱼好大。你会相信吗？啊，路都没有，一看就没有喂草啊，人都没来过。我估计几年没来过了。哎呦，还真有哎！大吧？我说很大吧？他给你看了照片还是干嘛？他给我看的照片，说这里面有个水库，然后它到期了。这水库还挺大的，但是你说它有多少鱼，我不相信哦。有鱼，但是要不就饿傻了、饿瘦了。小姨妈，这个鱼塘到底什么情况？花多少钱包下来的？你先别管多少钱，你听我说。这个水库的话是我朋友的爸爸养的，他本来是2个人准备来养鸭子的，后面我同学爸爸他养了鱼啊，那个养鸭子人他走了，他就不养了。他当时放的什么鱼啊？他放了好多大头鱼啊、草鱼啊、七八八的鱼，好多杂鱼，还放了很多甲鱼。他说差不多花了3万块钱。哦，我知道，他应该是放大头鱼多，然后那鸭子粪便的话，那大头鱼可以吃，他就不用喂。对。结果那个养鸭子的跑了。对，跑了。那这多少钱包下来的？他跟我说6000块钱。多少钱？6000块钱。他养了几年？养了4年，那4年他没有管，他说他看都不想看到。哦，他说他来都不来。对，就等于投资了3万块在这里，过了4年就6000块包给咱。是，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们的，都是我们的，刷的都是我们的。不会一条鱼都没有吧？不会啊，靠得住，靠得住。那就整呗。你这个鱼塘是准备自己一个人干，喊我帮吗？还是说咱一起整啊？一起整，1人1半，有钱一起赚。这样是吧？是，那可以搞3万块的鱼塘，有搞头，是吧？多杀点鱼，啥都来了。走，小姨们，你看这天色也已经晚了，咱俩要不今天先回去，明天一大早过来里面先拉一网，探探底。是，这么多鱼肯定要拉一网。反正钱已经给了，对吧？对，给了。钱已经给了，咱就拉一网。如果没鱼，咱就6000块不要了；如果有鱼，咱就继续干底。好，因为到时候干底啊，什么的还得花钱。是，你看着。好，明天先拉一网。走。兄弟们，咱凌晨3点钟过来把这个排水管给它拔开了。排了12个小时的水发现水位根本没有什么变化。后面咱到村子里一问这个里面水最深的地方6、7米下面这里还有一个排水管，刚刚露出来，咱把它一起拔出来，让排水快一点。咱2个管子一起排这预计的话还得排个7、8个小时。兄弟们，我跟小姨妈6000块包下的鱼塘放了50多个小时的水那边泥巴全部露出来了，但是咱这水越放心里越难受啊，完全没有鱼啊，没有动静啊，没有动静，这鱼。这个是谁的？你找谁包的鱼塘啊？朋友的爸爸。朋友的爸爸，下次这个朋友别交了，人都没来，人都没来啊，先拉一网呗，咱不管了，我感觉能拉个100斤不错了，动静都没有啊，来走。飞哥，我在你左下领的华为 P70已经发货了，但是库存不够啊。没事，我让他加上就行。我还自掏腰包在左下角放了3台华为 Mate 60 Pro， 大家赶紧冲！直接拉网这个鱼塘咱的目标6000块钱包下的鱼塘，上100斤鱼，好吧？100斤鱼，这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！剩下这些水本来咱准备用抽水机继续抽的，我想一下，抽水还得花个7、800块最少，算了不值得。如果拉得多，咱就继续抽；拉得少就不要了。下次不要包鱼塘了，小姨妈。你也不深，也好奇怪。按道理来讲，在这个山上这么多年没有干过，你看咱在里面走了一圈，一点反应都没有，都没有鱼跳起来的。对。6000块钱，起码亏个6600。啥大兄弟们，4年的鱼，这长个了吗？我今年买的苗子也不止这么大的，4年没有干过啊！放下去的时候估计还大一点，经过4年的喂养，成功缩水了一半。放下去查一下就查一下，应该放下去的时候还更大。那怎么办？飞哥，这鱼卖得了不？卖给谁？不要说送人了，甲鱼都不吃。我家的甲鱼都嫌它没肉。血亏6600了。6000，兄弟们，6000包的，6000包的。来，我们一起拉一下，看一下到底有多少。来，条数是很多。来，3、2、1，呀！太多了吧？条数是真多，来，咱这叔都笑了，6000块，兄弟。
你咋包的鱼塘啊？包这么小的鱼？我也不知道哎，他把它推了，这咋办嘛？能退吧？不可以吧？他今天人都没来。放回去吧，没用。你看这草鱼啊，这典型的筷子鱼，头大身子小。正常草鱼应该是头小的，出来没喂过应该。饿瘦了这没法搞，放回去吧，放回去吧。这么小，啊，小胡，啊咱唯一的希望看到那边泥没有。啊！昨天就开始露出来了，应该有一些脚印，咱去看一下能不能找些脚印出来，上几个甲鱼吧。他说甲鱼还放了300多个，希望甲鱼有一点，甲鱼它会长大，不像这鱼。只能靠甲鱼了。走呗，走呗，找货去，这没必要抓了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兄弟们，6000块跟小姨妈一起包的鱼塘，目前还差6600回本哈，这一条鱼都没要，全部丢回去了。但是这鱼塘可能会有惊喜，咱这排水排了2天多，晾了2个晚上，这些淤泥，你看这野猪脚印，野猪都来这里玩了，你看到处窜，到处跑，这地上还到处拱了，不止说野猪脚印，像兔子脚印呢，都发现一些啊。重点甲鱼脚印有几个，咱去看一下能不能上点货。啊，这里一个小胡，这只感觉不是很大，看在不在家。哎，就在这，这只感觉不是很大的样子，这只不是很大。泥巴稀，不认真找还找不着它。哎呦，靠屁股，公的，公的，对，钱。看一下品质。你看这鱼塘这甲鱼都奇奇怪怪的，啥颜色都不知道，褐色的。这种山塘里面待时间太久了，一只公的甲鱼，不算很值钱吧？100块不到。100块不到。对。现在那6600得上多少甲鱼哦？你别指望回本了，尽量少亏点吧。2只，这个小的在这里，来，是这小家伙，漂亮。哎，好小一个，但是这个脚印。这个好大的感觉，哎，都是这种颜色。它这甲鱼会根据里面的鱼塘里面的水质、淤泥的颜色慢慢改变身上的颜色。洗一下，咦，这个爪子啊，哇，真的很漂亮。 80到100块，看情况去。200，很合适。这个脚鱼咱沿着找一下。哎，这里还有个小的，都往这边走，滑到这边，看躲哪去了。咱这个大脚印在这，这个小的在这。还在，那就这里了。哎呦，全是树枝这里，来了，哎呀，好小一个。你看，全这种跟这淤泥颜色差不多的甲鱼，黑黑的、黑黢黢的。山里面的淤泥才能养出这种颜色的甲鱼。对，黑黑的。哎，这个大的是重点哈。大的在这。哎呦，大的往哪里走了？还在上面啊？应该就在这边。来，这个看到了。哦，水浑了哈，这里不是这里有个裂开了，来了。哦呦，这个然后，哎，这个可以了。你看这里面的甲鱼，它就是不一样，颜色都是黑的啦。啊，哇，它比一般的甲鱼颜色更黑吧？你们这一只母的甲鱼好厚实，这只7斤多了，7斤多值点钱，4到500块钱吧。要能上点大家伙就好了，就值钱。这个颜色更深哈。哎，这只有点大了，应该是个甲鱼。这个躲的地方就。这个是吗？是，有个排水渠似的。哟，来了！哎，来！这个大。哟，这个大家伙厚实。这塘主放的时候应该分批次放的，大大小小规格都放了。那像那小家伙，应该是放的那10几克的苗子。这个估计是那种半斤1斤丢下去的。早几年行情不是很好。可能小小的半斤1斤的20多块钱，就丢了一些，丢了几千块钱吧。放这养的甲鱼不得老好吃了？对，那味道不一样的哈。4斤吧。这个里面看到没？看到了，撅起来了，来了，多大了？哎呦，大的！哇，这个大。
都这么大的，3个、4个吧，3、4个这么大的。3个。你看这里面的甲鱼完全不一样，黑皮肤，你看这泥巴了，像不像？为了适应环境啊。对，他们会根据那个泥巴的颜色、水质的颜色来改变身上的那个，便于隐蔽自己，不要被抓走。上货碰上咱，算他倒霉啊！要换个桶了。换个桶，来给他放上去。来，这里一个小胡，来这。哎呦，这个大，这个大哎，哎，这个漂亮，你看全这种颜色的，比我们正常的甲鱼更黑一些。是，哇，这个好大。哎，这里一个小甲鱼，哪里啊？哎，感觉有2只，应该是有2只在这块。来一个，哟，可以，应该还有一个，2个脚印一起。看一下，哎，在吗？1只吗？一只爬来爬去哈。啊，逛了一圈呢。哦，在这里，看到一个凸起，2个小家伙。哎呦，哎，这里一个小胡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只，它在哪？这里，这，来了，来，这只也不小，哇，这也大，4、5斤，你看全是这种颜色的，奇了怪好。哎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小的，是。小家伙了，30、40块钱吧，值点钱啊。应该是啊，这边还有脚印，哪里？那这里一个，哎，这也是一个，个头不大吧？哎，来了，在这，超过了吧？上，大吧？小家伙，几两吧，1斤不到。咦，这个爪子是真厉好漂害，亮耶！全部是黄底板。对。哦，你看，鼓起来了，飞哥那里。哎，那边鼓起来，应该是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，可能有出2只，这个脚印，然后到这里是爬，看大小应该就是这只了。是不是？哎呦，这个也可以，大，哇，这个大。厚实。哎，你看，全都是这种，背部就黑黑的，底部就黄黄的，这种品质都很好。来，一找一个准儿啊！哎，这个还可以哦。灰指甲了，这只了，值点钱。哎呦，越走越深了。哎，这里应该也有一只，个头都不大，咱不要，留着吧，留给仓鼠。走了，咱上去看下收获。6件6包的鱼塘，所有的货都在这了，所有的货哈，鱼都没整一条哈。咱看下这只个多少钱？哎，还想跑？哎，你看这小鱼的颜色跟我们平时鱼塘抓到的完全不一样，因为它的泥土、它的水质更黑一些，就变成这样了。底部的话确实都很好，身上都是伤口，证明啊，没有人喂食，都是靠自己争、自己抢，能吃点东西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，7个大的，7个大的5斤，35斤乘以60，2000来块钱吧，总共加起来2000来块钱。那可以啊。对，重点哈，你看到中间那个脚印没有？中间的淤泥太深了，那只甲鱼绝对很大，就在那里那个脚印。然后这边水再继续给它排，咱比较期待的是哦，像这么大的鱼塘，不可能就这么几条破鱼吧？我觉得下面哦肯定还有一些东西，再加上哦，咱刚刚看到那个大脚印，咱中间太深了过不去，咱等水整完直接看一下里面到底还有啥。